走河北回河南的路上，居然遇到一台大挖机。兄弟们，看看这是多大的挖机，在河北待了三天，今天咱们就回河南了。现在是在河北邯郸的这个服务区，咱们竟然遇到一台大挖机，走过去看看。哇，这个挖机大，斗山的520，我还是第一次看到。兄弟们，也不知道是哪个老板的大挖机，矿山版的看起来就是帅，而且装了一个大型的破碎锤，咱也不知道多大的，太帅了这挖机。哎呀，走走走走走，我算发现了，咱们干挖机啊，看到了挖机就走不动道，但是不行，赶紧走吧，就这我到家啊，估计就天黑了，咱们加油站先加点油，快快快，兄弟们，又发现个好东西，看看看，看看这个有没有认识的，这个东西啊，我之前也开过，这个好像叫什么悬挖钻，但是这个是小型的，什么牌子的135，是不是31的，咱们也不懂，这玩意儿太帅了啊，红色的，有没有开这个的兄弟们？看看这个东西，我之前开过这种260的，这个稍微小一点，这个就是正常咱们盖楼然后要钻孔的这个东西。哎，新家伙看起来就是帅，和挖机的这个开法是差不多的。好了，走走走走吧，兄弟们，赶紧出发，走河北到河南，差不多呀，得三箱油，到家呀就估计得10点左右了。走，第一视角，安全驾驶。出发，河南。每晚夜，黑黑斜斜，让甜梦暂借。每晚夜，躲雨破车，被明月贪射。不悔恨，青春换写，从不往后看造孽。黑街的长篷，暴露冷 冷月光，知不知这个光，接管阴暗流行。